一笔带过了。1954年5月，中国沿海城市陷入严重的能源危机，民用油品奇缺，不仅工业生产陷入了混乱，就连道路照明都成了问题。在这万分焦急之际，新中国政府向苏联发出请求，希望他们能在燃料问题上向中国伸出援手。5月24日，苏联政府最终答应，派出图阿普斯号油轮驶向中国，其上装载着万吨救命煤油。这次航行全程保密，仅在中途的香港稍作停靠，然后直奔上海卸货。任务完成后，图阿普斯号将返回远东的海参崴母港。虽然去年有波兰的失败教训在，但苏联人却满不在乎。作为联合国常任理事国，苏联领导人深信，就算台湾当局胆大妄为，扣押了船只，美国也会给自己留足面子，最终还是会放行苏联油轮。不过苏联方面对此还是有些过于乐观了。在6月21日图阿普斯号停靠香港时，